民生银行贷款疑云，借款人变担保人，钱去哪儿了？律师，最好警方介入调查。四川省宜宾市市民曹福梅最近遇上了一桩令他怎么都想不通的官司。3月24日，曹福梅告诉红星资本局，自己被中国民生银行股份有限公司宜宾分行告上了法院。据称，为了装修宾馆，曹福梅曾向民生银行宜宾分行签订合同，申请800万元贷款。在签订合同的过程中，银行工作人员一直催促他签字摁手印，连合同内容都没看。不过他不仅没有拿到贷款，反而成了为他人借款的担保人。而曹福梅表示，借款人一个都不认识，我为啥要用三套房为不认识的人借款来提供担保呢？红星资本局多次联系民生银行宜宾分行，截至发稿未得到回复。多位律师接受红星资本局采访时分析认为，该案件疑点较多，建议警方介入调查，再经过法院审判，或许真相才会水落石出。根据曹福梅提供给红星资本局的裁判文书，2019年4月26日，周围雷静中与民生银行宜宾分行填写并提交了小微业务授信申请表，向宜宾分行申请授信金额93万元，曹福梅为担保人，还款方式为按期等额本息，授信用途为经营周转，抵押物为曹福梅的三处房产抵押，申请表中有三人签字。同时，曹福梅与宜宾分行也填写提交了小微业务授信申请表，在抵押栏处三人手写签字摁手印。在该表的声明授权部分，曹福梅在担保人一栏处单独签字摁手印。2019年5月17日，宜宾分行与上述三人签订借款合同，合同约定借款金额80万元，并划定到指定交易对象高焕杰的账户，周围是此次借款的还款人。同日，曹福梅与宜宾分行签订担保合同，合同约定曹福梅愿意以其财产提供抵押担保，抵押财产价值人民币133万元。合同载明，曹福梅以位于宜宾市叙州区的三栋房屋为上述借款的抵押物。曹福梅还分别在三份抵押财产清单的抵押人处签字摁手印。同日，曹福梅提交了房产交易与不动产登记申请书，并出具不动产担保季节书，担保书载明本人自愿将三处不动产建筑面积共255.76平方米为周围雷庆中、曹福梅贷款做抵押担保，由此产生的经济纠纷和法律责任由本人自行承担，曹福梅签字摁手印予以确认。2019年5月20日，涉案房屋取得抵押不动产登记证书，载明债务人为周围雷庆中、曹福梅，担保主债权数额为80万元。同日，宜宾分行向收款人高焕杰转账80万元，完成了此次借款的出借。之后，周围通过其银行账户偿还部分贷款本息，至2020年5月15日。之后未再偿还借款本息。2020年11月6日，宜宾分行向周围雷庆中、曹福梅发送了贷款提前到期通知书。通知书载明，截至2020年11月5日，应偿还贷款金额本金749215.46元及相应利息。罚息及复利32888.83元。随后，宜宾分行向宜宾市叙州区人民法院提起诉讼，要求三人还款。庭审中，周围对宜宾分行的诉求未异议。据了解，周围和雷庆中是夫妻关系。裁判文书显示，曹福梅曾到宜宾分行以个人名下三套房产办理个人抵押贷款80万元，用于装修宾馆，并签订了小微业务授信申请表。不过，最终他没有申请到一分钱。2021年1月29日，红星资本局曾前往曹福梅的宾馆内，看见装修工人仍在忙碌着装修，现在宾馆装修所用的东西都是赊的。曹福梅称，对于该案件，曹福梅提出了三大疑问。有天中午12点左右，银行一位工作人员打电话让我去签合同。曹福梅称，整个过程中银行工作人员一直在催促我尽快签字摁手印，整个过程并未提醒。曹福梅称，当时签订约有10多份合约，那么多文件，即使细看也不可能看过来。2020年10月21日，他收到了宜宾分行提供的贷款提前到期通知书，才知道申请的该笔贷款在2019年5月20日已经放贷。2020年11月26日，他拿到贷款合同原件。不过，从贷款合同来看，却变成了企业流动资金贷款。我当初申请的是个人贷，可为何却变成了企业流动资金贷款呢？合同中的借款人周围雷静中、高焕杰三人，我一个都不认识，我为啥要为他们的借款提供担保呢？曹福梅告诉红星资本局，签合约时上面只有他一个人的名字，为何最终出现了上述不认识人的名字呢？曹福梅认为，所有的合同是银行工作人员未提醒下催促签订而成，不是自己真实意思表达，从而背上了80万债务。民生银行宜宾分行的行为构成了欺诈。庭审中，他请求法院判定撤销借款合同和担保合同，同时解除对三套房产的抵押，
此外，他向法院提起反诉讼，认为自己装修宾馆一事耽搁，损失了64万元，请求法院判定民生银行宜宾分行承担。一审裁判文书显示，经过审理，法院认为上述合同中，三人共同与银行签订了小额授信申请书，也签订了相关文件，且曹福梅认可合同或者文件上其个人签字的真实性，曹福梅未提供基础证据证明签订合同中存在胁迫等情形，从证据链上能够印证涉案金融禁款法律关系成立的事实。一审法院判决为周维、雷庆忠、曹福梅偿还宜宾分行借款本金749215.46元，违约金40000元和利息等。民生银行宜宾分行对抵押不动产登记证书享有优先受偿权，驳回曹福梅的全部诉讼请求。不过，曹福梅不服一审判决，随即向宜宾市中院提起上诉。二审法院认为，一审判决认定基本事实不清，事有法律不当，裁定撤销上述法院民事判决，发回宜宾市叙州区人民法院重审。曹福梅表示，我承认在签合约的过程中，因没有看合同内容，我自身确实有一定的责任。不过，一审的判决结果却让我承担的太多太重了。为此，他期待法院重审能够取得一个好的结果。民生银行宜宾分行曾在接受红星资本局采访时表示，为保证司法公正性以及对客户个人信息的保护，相关证据材料暂无法提供。对于法院二审裁定重审问题，截至发稿时，宜宾分行暂未给予最新的回应。截至发稿时，红星资本局一直未联系上案件当事人雷庆忠和高焕杰。对于此案，四川仁厚律师事务所律师陆青青告诉红星资本局，银行有一套严格的审核程序，各环节需要签字、照相、合影等。如果曹福梅所说的是事实，银行的工作人员可能涉及到刑事犯罪。同时，在陆青青看来，曹福梅既然签字摁手印了，无论是否看合同内容，本人应承担一定责任。如果曹福梅说谎，不排除其为第三方担保吃高利息的可能。上海大邦律师事务所律师尤云婷向红星资本局分析称，如果曹福梅说谎，借款人及高焕杰都认识，只是事后不承认，那么银行就可找相关的客户经理及证据出来指证。另外，如果曹福梅所说是事实，银行的相关工作人员可能涉嫌犯罪，同时其内控存在重大问题，包括贷款的审核、发放程序等方面存在重大瑕疵。广东平威律师事务所张卫平主任律师指出，如果曹福梅在签合同的过程中确实被银行工作人员催促，致使自己根本没有时间看具体的合同内容，从而不知道签订了什么，从民事角度而言，可能存在着欺诈、重大误解等意思表示不真实的情形，那么当事人可以反诉撤销担保合同。同时，从刑事方面而言，本案可能存在套路贷的可能性。上述律师均认为，该案件由于存在诸多疑点，最好的方式是由警方介入调查。